好了，说天下呢，我们接下来再来说一个历史悠久的动物，也是一个十分伤感的消息。根据马来西亚方面透露呢，当地最后一头苏门答腊犀牛在11月23号下午5:30左右因癌症去世。这头25岁的雌性犀牛的名字叫做伊曼，已经在沙巴州去世。此前呢，马来西亚最后一头雄性犀牛已经在今年的5月去世，另外一只雌性犀牛呢，也在2017年去世。这是马来西亚最后的三只苏门答腊犀牛啊。没错啊，在过去的几年当中呢，伊曼曾数次大量失血啊，但是呢都暂时脱离了生命危险。工作人员呢曾获取过他的卵细胞，试图通过人工受精来计划繁殖苏门答腊犀牛，但是呢结果未能成功啊。说到苏门答腊犀牛，大家可能还不太熟悉，我们给大伙儿来介绍一下。苏门答腊犀牛呢简称苏门犀，属于双脚犀，是现存最小的犀牛，肩高大约是130厘米，体长呢大约是240到315厘米，体重呢大约700公斤。苏门犀牛长有两个凸角，前脚比较大，后脚比较小，身披厚厚的红棕色的长毛，是独居动物，仅在发情还有这个抚养幼崽的时候相聚。咱们说呢，脚的颜色是呈黑灰色或者是黑色，雄性的脚大于这个雌性啊。不过此外两性没有其他的什么区别。苏门答腊犀牛野外个体没有皮下脂肪，浑身呢长有红棕色的毛，为其他犀牛所不具备。有人据此推断说呢，苏门犀由史前的披毛犀牛进化而来，毛有浓有稀，幼崽的毛比较浓密。虽然说它们看起来是比较笨重啊，但是它们却可以轻松地来翻山越岭。苏门答腊犀呢，通常在黄昏和清晨出来觅食，以这个小嫩叶、树苗、水果、嫩芽和细枝为食，每天可以吃掉50千克。最常见的被食种类呢，就是番樱桃属的植物。那么现在呢，世界上共有5种犀牛，分布在亚洲的3种呢是苏门答腊犀牛、印度犀还有爪哇犀，非洲的2种是白犀和黑犀。那么其中呢，苏门答腊犀牛、黑犀和爪哇犀是严重的濒危物种啊。犀牛呢，作为大型食草动物，本来应该生活得很自在，但是呢，在偷猎者的眼中，犀牛角意味着巨大的利益。部分国家的消费者相信犀牛角具有药用价值，但是现代医学认为呢，犀牛角主要由这个角蛋白制成，和我们人类的头发呀，还有这个指甲的成分是类似的，没有特殊的功效。非洲的犀牛和苏门答腊犀牛呢，都有2个角，而印度的和这个爪哇犀牛呢，只有1个角。我国境内最后一头野生犀牛呢，在1922年死亡。1993年，我国开始实行全面禁止交易、使用犀牛角的禁令。从2010年开始，南非世界自然基金会呢，把9月22号确立为世界犀牛日，旨在关注全球稀有动物。